也来关心，基进党立委陈柏惟被罢免通过。今天是他在立法院外交国防委员会的最后一次质询，他没有让官员被询，而是发表了将近4分钟的结业感言，并且向官员道歉，包括因为台语质询曾爆发口角的国防部长邱国正。这回邱国正也回传署名邱国正敬礼的讯息，表达谅解。部长请坐。 今天是分析最后到底国防外交的发言，各位基层的官员免紧张，听我讲就好了。上质询台不质询，基进党立委陈柏惟立法院最后一天，外交国防委员会发表告别演说。我在国防外交委员会里面虽然时间没有很长，还不到一任立委的一般任期，但我有自信。 每一天都对得起选区选民以及台湾人的期待。4分钟结业报告，一改过去大炮性格，对官员身段放软道歉。我想向被我质询过的官员，恭喜现在系列，有时候说话比较冲，比较大声，但都是希望台湾更好。陈柏惟还曾私讯过去骑过冲突的国防部长邱国正致歉，获得对方以署名敬礼谅解，下台一鞠躬，为一年9个月的立委生涯画下句点。Thank you。 好，陈柏惟委员，Thank you，再见。不分党派委员们都送上祝福，其中无党籍立委林昶佐谈到 Thank you 罢免过关，一度泪水溃堤。我本来是要安慰他，你知道我过去我就是拍他这样拍一拍嘛，然后拍完以后眼泪是已经流下来，然后我们两个人眼睛就很红。也许是因为自己成了下一个被罢免目标，心有戚戚焉。因为我不会被罢免，所以我不担心啊，我不担心其他人啊，我现在眼前最重要的事情是把补选的工作做完。 从立法院毕业，陈柏惟政治路大起大落，就看未来能否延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